收听快乐聊时事。各位线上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今天的代班主持人李宗霖，欢迎大家回来今天的快乐聊时事。今天其实只有我一个人，因为大家知道今天全台湾都传出一个灾情，就是停电啦。我们今天的小屋因为停电，所以它的电力今天比较不够，所以今天由我一个人来跟大家说今天的这个重点的新闻。大家知道今天的下午开始，台北高雄台南嘉义苗栗各地都有传出这个灾情，包括说你的手机也接受到这个国家警报器来说这个台电因为兴达火力发电厂的事故吼，都伫着全台湾吼，足侪所在，敢那200几万户拢停电的即个消息啦吼。啊，若是即个有朋友吼，你的手机啊，若是无收电吼，咱讲一个网络顶端的笑话，就是讲吼，你可能是国家级的即个边缘人吼，即讲生笑的啦吼。但是重点就是讲吼，因为即个台电吼，熊吼停电，所以咱的节目吼，冇可能等者临时，因为伊这个机组咧换电的时阵，伊会轮流供电。咱的节目的接收的时间嘛，可能会无同款，也是讲咱的节目放出去到各地吼，各地听到咱节目的时间嘛，无一定会同款。所以，请各位听众朋友吼，多多包涵个点啊。刷了后，因为今嘛很准时6点半吼，是各位听众朋友做侪人的这个上下班的这个时间，下班的时间吼。所以，那是大概等到这个咱的交通的耗资吼，啊是路林无电的这个其他的有诶无诶这个状况吼，请大家吼就是小心啊，注意安全吼，安全第一，安全上重要个点啊。说来了后就是讲，今仔日的停电吼，有足侪足侪人讲吼，是毋是台湾是不是这个缺电啦吼？我甲大家报告啦吼，其实今仔日的这个停电的这个故障吼，是因为这个配电的电网故障，毋是咱的发电机不足的关系吼，是咱这個电网的故障，发电机无派去吼，电网故障，所以导致着咱的传输电力吼有这个问题个对啊。台电吼伫今仔日的这个4点半的时阵，伊有一个临时的记者会啊，伊这个记者会讲，因为这个高雄市罗德吼罗德的这个超高压变电所有一个汇流排的故障，所以导致着兴达火力发电厂的电力吼没有办法输出而跳机啦吼。啊，为着要确保这个咱的电网的安全吼，所以采用分区轮流供电的这个机制吼，所以很准时是用轮流供电的机制的这个方法吼。虽然今仔日的这个供电充足，但是因为这个超高压变电所的汇流排故障，所以今仔日会轮流供电个对啊。好，所以大家嘛唔免烦恼，但是趁今仔这个机会吼，我来甲大家报告一下这个很准时的这个状况吼，因为包括讲咱过去吼，咱过去较接近的这个停电，就是2017年的时阵，咱的大潭电厂吼，因为这个天然气吼输送不足吼，全台湾大停电。啊，四张奥克西今仔日的新达火力发电厂，因为事故吼停机，导致这个供应吼电的这个能力不足了吼。啊，其实包括今仔日，你会感受到一件代志，那是听众朋友，你那是伫台北吼，还是新北、桃园、新店吼，即较北部的所在，嘛发现讲今仔日新达火力发电厂伫高雄吼，伫高雄的这个甲楼这个所在吼，虽然伫南部伫高雄的这个火力发电厂，出问题了，其实是全台湾拢会出问题，包括台北的朋友嘛，可能有一挂苦应吼，嘛拢会停电啦吼，所以这个是一个台湾的电力供应一个非常大的问题，可是南电北送的困境啦，所以足济的这个北部吼咧接这个电吼，其实拢是咱南部人起的，尤其是吼，大家知影讲，因为我伫这个台湾基层吼。吃头路，所以伫台湾见吃头路的时阵，我来高雄的时阵，我发觉讲，哇，高雄这个城市吼，第一届我有深深的体会，就是讲，我若驶高速公路要入来高雄的时阵，我对高雄的第一印象，我免哪知影讲，我入来高雄这个所在，就是
烟囱啦，吼，就是遮个即个烟囱，台语名讲烟囱嘛，吼，反正就是看到做个烟囱的时阵，我也知影讲，差不多按南马溪遐入来的时阵，开始看到边遐做大支的即个烟囱，我也知影啊，高雄到啊，所以长期以来，高雄的即个市民，高雄的人民吼，因为过去发展的这个东西以重工业为主，所以它承载了很多台湾过去这个区域不平衡的这个状况啦，吼。所以做这重工业在高雄这个所在，包括咱的新达火力发电厂嘛在遮吼，啊，其实包括这个核电厂吼，做这拢嘛在南部，大家嘛知影讲，譬如讲这个垦丁的南湾。吼，垦丁哦，咱讲即个美轮美奂的即个垦丁附近吼，阁有一个核电厂吼，所以其实台湾吼，台湾的即个南电北送的即个困境吼，一直拢阿个无法度解决，所以阮台湾其实认为讲吼，台湾即个电力吼，应该是爱区域平衡啦，就是讲家己用的电吼，譬如讲南部应该爱有南部家己的即个发电的所在，中部有中部家己发电的所在。北部当然嘛，哎，有北部各地发展的所在，安尼会当安那，伊唔是讲一个区域的平衡了了，嘛，或系嘛是，就是讲像今仔日的这个意外，吼，这个意外呐出现的时阵，吼，南部会当有各地的电，但是南部嘛是南部的这个发电厂，那是私人的话，这个中部甲北部，伊拢有各地会当做的这个。即、这个会当用的电，会当继续发电啦。所以吼、哦，这个是透过即个分区电网的即个防火墙，啊来降低讲对全台湾的经济吼、哦、用电的即个影响个滴啊。所以我认为讲吼，其实咱要做的台湾其实一直咧讲吼，即、这个首都的即个功能吼、哦、分散化，然后。要进行这个区域平衡吼，就是因为讲安尼其实对大家较有保障，压力较袂伫某几个城市顶管啦吼。这个是咱台湾其实长期以来的一个主张啦吼。无我是感觉讲吼，譬如讲即、这个高雄吼，伊真正负担着即个土地，真正负担着足济台湾经济的即个发展。啊，负担着台湾经济即个重工业的发展的东西，伊嘛负担着非常非常侪的即个污染个滴啊！这是现准时吼，现准时，我认为我伫即个高雄即个城市吼，骨力当诶一挂想法啦吼。啊，另外一点就是讲，即个事件吼，爱呈现的代志就是电网风险管理的设计啦吼，唔是缺电，但是嘛爱趁即个机会，甲大家报告一件代志，就是咱台湾其实。长期咧讲诶，就是讲，咱按即个拜二吼、哦，我甲即个张小鹏吼，咱诶张博洋，咱诶新闻部主任伫台北开即个记者会诶，即个状况，佮咧讲一件代志，就是早教诶即个公投，咱应该爱投下无同意，是安怎要投下无同意？足简单，就是讲，因为即马世界吼，做者即个大厂吼，拢爱。追求吼，追求即个环保啊，互咱台湾、互咱世界即个环境愈来愈好的状况之下，因爱确保因用的电吼，因用的水拢是绿能产业，拢是无毒的，拢是较环保的。所以伫安尼的情形之下，咱台湾作为一个大江经济体吼，听好。咱台湾是一个大江经济体，大江经济体的状况之下，就是意思就是讲，足侪世界的这些品牌吼，伊杀掉订单了后，伊来甲台湾下单，台湾个帮忙做一寡物件吼，譬如讲咱的台积电啊吼，咱足侪的这即个中下游的这厂商，因拢是代替国外大厂啊伫台湾生产制造。了后，他出去其他的所在啊，发配出去个对啊。所以，伫咱是代工经济体的状况之下，咱需要配合全世界的即个环境啊，个能源的即个要求。所以我们需要更多绿能的这个经济，不管是电力啊，还是水利吼，咱非常非常的需要安尼的物件。所以，咱必须爱支持咱即个三阶吼，会当。同意，啊无吼，伫后壁了后，咱有可能咱台湾人阁无法度杀着国际大厂的订单，吼订单个对啊，无法度杀着国际大厂的订单，咱个渐渐啊失去咱代工经济体的即个地位啦。因为你台湾，你若无法度确保你的电、你的水拢是绿能的话，你啊国际大厂无法度对
伊个消费者来交代，无就对伊个消费者来交代的时阵，伊个会甲伊个订单吼包起其他的只一个吼第三世界的国家也好，还是其他有只一个绿能环保的即个能源的国家，所以。咱台湾基金吼，五个不同意吼，台湾更有利的这个诉求之下，其中一个就是希望讲吼，咱会当支持三阶啊。啊，咱看到咱的这政党的这个本土派的政府，嘛出非常大的困难吼，用一个150亿吼，诶，这个外界工程吼，和这个咱的这个啊，要做的这个三阶吼，外延个地啊，啊，来追求吼这个经济跟环保都能够共同保护的一个最大利益。大家最大利益的状态，我想是政府嘛一定让步啊，所以个拜托大家吼，伫咱环保吼，啊加咱的这个经济吼，发展吼，伊唔是全有或全无啊，伊是一个会当讨论、爱当共同来前进、迈进的一件代志啦。我譬如讲一样物件好啊，我过去咧读这个建筑学的时阵，我一直咧思考一件代志，就是讲咱起厝啊。咱起厝的时阵，过去几冬吼，即个建筑界拢会追求一个物件，叫做绿建筑。啊，绿建筑顾名思义，就是希望讲咱的建筑物会当较符合即个环保的诉求啊，较符合一些绿色能源的这个要求啊。但是问题是，当你咧控制即个控不力也好，啊是咧起厝的过程当中用到钢构吼，一寡有诶无诶诶物件诶材料诶时阵，即个有环保，所以。阮迄个时阵，阮一挂老师因个讨论出来一个方案啦、啊、吼，当然你绿建筑你也有你的标章，譬如讲钻石级呀、啊、吼，有诶无诶，即个标章。但是阮一个老师伊叫林宪德啦吼，林宪德一个伫成功大学一个做一个实验啦、啊，也、就是讲伊伫遐起一个绿色魔法学校。绿色魔法学校起出来了，伊去算伊起一栋厝诶时阵，到底开偌济即个碳排量出来了后，伊去算讲，咱若是伫新台一片土地内底去种一个树啊，即个树啊种了了后，会当抵消多少的即个碳排量？吼，花多少年抵消多少的这个建筑的碳排量？所以伊算出来了后，你去一间厝了后去。种进球啊，啊，好在球啊，变成一片森林吼。啊，咱诶总控制下个变色工是虾米货？没有碳排的艺术啦，因为你个做这代志去化解这个这个环境上的这个威胁个底啊。所以其实遮个代志是会当讨论啊，甚至遮污染是有可能吼去互被解决的。这是咱必须爱去思考一件代志，咱嘛无可能讲吼啊，今仔日吼。为着一寡即个环保吼，啊，咱全台湾拢停止开发啊，停止发展。我认为讲，这对台湾的，这对台湾未来利益来讲吼，总体利益来讲嘛无好，所以希望是会当有一个折中较好的方案啊，慢慢啊来即个讲吼，这较是一个较好的即个方式，会当讨论个点。刷了了后吼。今仔日阁有另外一件代志吼，是咱最近咱大家较趣味，感觉较趣味、较在意的代志，就是即个人和人的这个连结啦吼。今仔日即个陈时中伊阁即个开一个记者会啦吼，啊，今仔日阁报出讲，咱来找到即个病源吼，即几工吼，大家拢真烦恼即个疫情，啊，即个疫情。好不容易吼，今仔日找到人跟人之间的连结，所以咱台湾的总统有可能会渐渐啊吼，渐渐啊知影讲，大家人的足迹啊个伫控制内底，个唔免升到第三级个底啊吼，这是好你敢知？我是感觉讲吼，台湾真正吼是这个新有咧甲咱保庇啦吼，有新有咧甲咱保庇，所以咱的疫情虽然今仔日增加了13例的本土吼，12例的这个境外。外的移入，那安尼总控之下咧，吼、哦，个有法度抓到即、這个遮个人的即个足迹，吼、哦，抓到遮个人的足迹了后，咱会当追踪，个较无遐尼啊危险啦，吼、哦，啊，所以大家个较免烦恼。但是我想要开始来甲大家报告几件代志，吼、哦，就是讲，今仔日吼。
到现准时啦吼，虽然咱台湾开始真欢乐吼，但是咱的人口数2352万人，目前的即个今仔日的确诊人数是即个25个人啦吼。刷落来了后，吼刷落来了后，咱来看今仔日的美国个好啊吼，美国吼，美国3亿的即个人口啊，因今仔日的确诊人数是34000人个对啊，所以迄个咱避开吼，虽然咱人口数较少。但是咱台湾还是一个做安全、做稳定的总统，所以请大家卖惊慌吼。因为昨昏看到一挂网络顶端的即个状况，就是新闻，大家拢去抢啥物？抢卫生纸也好，抢口罩也好。我是感觉抢口罩可能还阁讲会过，但是大家嘛唔免烦恼，迄是因为咱正常口罩的欠缺，是因为过去吼一开始产生即个疫情的时阵。咱的口罩的供应链，咱的生产线都还袂部件完全，所以迄当时的即个喙安较欠缺小块。但是现准时，当咱的生产线、咱的即个供应链伫咱的本土牌的政府拍拼之下，其实拢已经部件完全，咱阁有能力会当出口的时阵，口罩我认为是较唔免烦恼啦。啊，刷落来就是即个卫生纸的部分。卫生纸的部分，我真正个较无理解，讲啥啦？大家要去抢即个卫生纸啦，吼！但是我相信讲，伫大家共同拍拼的情形之下，我是感觉啊，唔免抢啦，吼！大家较唔免烦恼。啊，今仔日遮的即个足迹，吼，足迹嘛一定列出来啊！啊，列出来了后，我是感觉讲。当较放心些吼，咱卖讲乐观啦吼。但是咱的听众朋友，那是每一个人吼，咱每一个人出去的时阵，嘴要弄挂咧，啊较注意的。啊，最近有一个即个 app 吼，就是网络顶管吼，阮遮少年仔拢咧传一个即个台湾社交距离的即个 app。台湾社交距离的 app， 你甲下载了后，你个人知影讲，你甲各家的即个甲咱遮吼接触吼，你的距离。距离这个感染者接触到底近不近？愈侪人用吼，这个、app 个愈准吼、哦，所以咱的听众朋友会当去俩这个 app 刷落来了后，咱可以当知影讲，你到底离感染者有啊？啊，另外就是讲吼，咱世界吼，近前有另外一个国家，伊可能较无遐尼啊，无像台湾遮尼啊好运个滴啊，就是咱的印度吼，印度差不多14亿个遮人口啦吼，啊，印度即马。一天吼，今仔日吼有11万人，吼11万人诶，即个确诊人数，所以咱的确诊人数吼，我们25例吼，虽然对台湾人来讲已经是破天荒史，应该是史上第一次这么多人确诊吼，但是甲美国这些国家比起来吼，其实是还好啦吼，刷美国、印度啊吼，巴西嘛真严重吼，巴西诶即个。人口数是2.43亿，吼，哎，今仔日的感染人数是76000多啦，吼，所以你看，其实咱台湾人还佫伫一个足幸福，吼，还佫无非常非常危险的状况之下，吼，咱爱好好啊珍惜，吼，包括咱最近吼看到足侪诶反对者，吼。但做这些反对者，即马拢要叫啥物货？叫陈时中啊，吼，跌下神坛呐，吼，咱的连胜文，我们小黑的好朋友啦，吼，连胜文一个伫脸书讲啊，讲啊，今仔日的造成这个局面吼，拢是民进党的唔对啦，吼，哎呀，刷来了，伊就要安那扩大筛检，吼。扩大筛检，然后他就很开心说，即个陈时中吼跌下神坛呐。啊，刷来包括进前要选即个台北市长，即个丁守中嘛讲啊吼，丁守中会讲啥物货？伊个主张讲，即马爱进口中国的疫苗，丁守中佫要带头打疫苗吼。所以你有看讲，其实吼，我感觉吼，咱的本土派政府非常非常的忝啊，是安那会非常非常的忝，因为你。面对着你咧调查这疫情吼，包括讲咱这狮子会会长，伊可能活动力旺盛，伊个人与人的连接非常非常的多的时阵，其实还是做歹调查的。那是这的人，伊无愿意坦白讲出因的足迹的时阵，咱是要去倒找。咱也是像中国，中国有天网、有监视器，会当找出这人走去对拍照呢。
但是咱唔是啊，所以咱才当用问的。啊，当咱本土派政府咧调查遮个疫情的时阵吼，你个当看到讲足侪遮个即个啊，中国国民党的人士啊吼，啊是隔壁吼咧即个槟榔党的遮个人士，因个一直咧乱讲要进口这个中国疫苗，啊是讲要枪毙陈时中啦吼，有够侪遮个即个物件拢伫内底，我感觉非常非常的痛苦。我认为讲吼，伫即个时间吼，伫即个台湾危险的时刻，咱就是团结一致，吼，第一步先守好疫情，团结守好疫情，这个是咱台湾人民需要的代志个对啊。咱进一个广告，咱歇睏一下，感谢。快乐联播网，快乐狗狗屏97.5，快乐混家男92.3，快乐大台中89.5。快乐大台北89.3，快乐华冈98.3，快乐配偶96.7，快乐红虾91.3，快乐台湾精彩无限，快乐联播网。欢迎各位听众朋友回来今天的快乐聊时事，我是今天的代班主持人李宗霖。咱大家讲到讲啊，这个咱台湾最近的这个疫情啊吼，非常非常的严重吼。但是就是因为今天的咱的陈时中毛讲到，陈时中部长毛讲到讲，咱狮子会的会长的足迹吼，拢一定掠个七七八八。啊，因为狮子会会长的活动力吼，非常的旺盛呐吼。啊，我是感觉讲。咱来甲所有的听众朋友吼，传达一个讯息，就是讲，只要咱的遮的这个啊，这个包括咱的狮子会会长吼，各有遮的蓝翼的遮的人员吼，咱卖甲因苛责，因只要好好啊，将因蓝翼的遮的足迹吼，甲咱讲出来吼，啊，好，遮的这个防疫中心知影了后，咱个。会当较安心些看，所以咱卖去甲谩骂，还是指责，甚至是嘲讽吼。因为足侪人因是伫即个着着情正经吼，就是感染着即个武汉肺炎正经，伊唔知影讲伊有武汉肺炎呐。所以当安尼状况之下，咱应该是爱鼓励遮个人，难易的遮个即个朋友吼，因。染疫了后，据实以报吼，所以咱的陈时中部长嘛讲，谢谢对方吼，坦诚以告，让整体的防疫作战吼比较好掌握个滴啦。好，刷啦，我个来大家大家报告，我头个吼嘛是用武汉肺炎这物件来称呼这件代志吼，这跟咱今日要讲的一个另外一个大主题有关系，就是讲啥呐，咱要讲。即、这个武汉肺炎，唔是讲新冠肺炎，可、就是因为咱台湾基金吼，一直咧强调一件代志，可、就是讲武汉肺炎要叫好叫慢，因为伊个是中国制造出来的一个物件吼。今仔日日本的一个新闻，伊个伫即个啊，譬如讲伫英国的武汉肺炎，伊个是要讲英国病毒株，病毒株啊，那是伫澳洲一个啥，澳洲病毒株啊，那伫即个。中国的一个像传统的病毒株个滴啊，啊，这是什么意思？这意思就是讲，到其他的所在，到其他的国家，哎，武汉肺炎拢一定变种啊。但是，哎，足奇妙啊，就是讲，足侪媒体伊个帮中国来掩饰，伊袂和中国武汉的这个字眼出现，也叫伊传统的病毒株，伊袂叫伊中国武汉肺炎，而是武汉肺炎发源地中国哈。这是什么意思？就是讲。中国吼，伫过去，咱嘛知影讲吼，因为伊利用伊过去经济成长的遮20当，伫全世界内底买足侪的遮个专家，还是讲买足侪遮个即个媒体个滴啊。啊，当伊买媒体了后，伊个利用遮个媒体来帮伊掩饰伊个过错，啊，掩饰伊个过错，伊话个会帮中国恭维啦，所以个这个另外一个危险。但是最近吼，有另外一个物件真趣味吼，来甲各位听众朋友来讨论，就是讲，伫澳洲吼有一个即个报媒体吼叫 Weekend Australian， 周末日报个滴啊，伊讲吼，中国的科学家甲中国即个公共卫生官员伫2015年的时阵，因为写到一份文件，即个文件叫做。
SARS 冠状病毒的武器化，他们在讨论这个东西。这个文件的标题很长，我念给大家听，它叫做 SARS 的非自然起源和作为基因生物武器的人造病毒新种。所以他们的意思是什么？ SARS 就是过去在香港跟台湾2000差不多应该是03年的时候的 SARS， 它其实不是一个自然发生的东西，所以它叫做 SARS 的非自然起源。刷来了第二用我觉得更好，就是说作为基因生物武器啦，就是 SARS 有可能是人做出来的，人做出来了是为了要用来攻击，作为生物武器攻击其他世界的武器啦。那这个论文，这个论文来这个写到说第三世界的大战将是用生物武器来作战。这个论文齁，不是其他国家的人写，写这个论文的人就是中国的科学家就对了。所以在2019年咱的这个武汉肺炎大流行进行的五当前齁 ,2015 年 SARS 的冠状病毒就作为基因武器研究的这个新时代齁。所以我合理的齁，我一直在想说一件事情，就是说到现准时啊，武汉肺炎嘛，发生一定淡化，但是伊的来源到现阵时拢讲袂清楚。大概有想过一件代志无？上早的时阵，咱咧讲中国吼，是武汉肺炎的发源地，伫虾米所在？当然就是武汉嘛，因为伊叫做武汉肺炎嘛，吼，我咧讲屁话个对啊。但是刷来了，大家咧讲新冠病毒，到即马演变成虾米英国的变种诶，即个病毒株啊，澳洲变种的病毒株，它不断的在抹去，它是来自武汉的这个地方，吼，是安那吼。大家会记得，在那当时，我们说，它来自武汉的一个 P4 实验室。啊，什么是 P4 实验室？P4 实验室，它这个4就是最高级的这个防护实验室，是四级生物安全等级。是怎样呢？就是说，我们的实验室会分等级嘛，那第四级就是说，它要处理危险。好，啊，个未知的病原体，未知的病原体，譬如讲阿根廷的这个出血热啊，刚果的出血热，伊波拉病毒啊，吼，天花和它病毒，这人类较无了解，也是讲较新型的病毒，拢伫这个实验室咧处理个对啊。这个 P4 武汉的这个 P4 的这个实验室吼，一开始是法国甲中国合作的，啊，法国的前总理吼卡泽纳夫，伊个为着这个武汉的国家生物安全实验室来剪彩，但是哦，我甲各位听众朋友报告，做趣味的一件代志就是讲。法国跟中国合作这个实验室，因是抱持一种咱讲较高尚也好，还是讲较天真也好的想法，因个认为讲吼，咱来跟中国吼，安尼诶维权诶政体吼来合作的时阵，当然渐渐啊有法度跟合作的时阵，咱。会当影响伊，中国可能会当变民主嘛？那当听到做者讲话，就是讲，譬如讲台湾是华人世界的民主灯塔，当咱台湾人家家己做好事的时阵吼，中国给学习吧。但是我跟你讲，这个中国吼，这个冥顽不灵吼，不是我们这种普通人可以度化的吼。当法国入去甲因遐，甚至帮伊成立即个武汉国家生物安全实验室的时阵，发生一件代志，就是50名本地要入去内底，在法国的即个研究人员从来没有进过这个 P4 的这个实验室，中国直接自己占为己有个对啊。好、哦，啊，刷来了后，伊甲即个中国甲即个实验室占为己有了后，法国吼一个专家吼、哦、啊来。经过这个法国政府讲吼，因咧烦恼一件代志，虾米货？就是中国吼会利用法国提供的技术来研究这个武器个对啊。所以伫安尼的情形之下，法国人去互赶出这个实验室啊。
中国人继续用这个 P4 的这个实验室啊来做一挂代志，但是完全无人知呀，吼、哦，伊伫内底咧做虾米代志啊？那是讲你的其实的话吼，咱会当会其实讲一件代志，就是一开始吼，全世界拢会讲啥？哎，这可能是这个武汉肺炎吼，有几个说法了吼。第一个说法就是武汉肺炎是这个 P4 吼实验室附近的这个华南海鲜市场。诶，蝙蝠啊，因为中国人会食这个蝙蝠，所以他造成着吼，这个蝙蝠顶管有武汉肺炎啊，人食了了后，他开始传染着这个物件。啊，咱个来问啊，啊，是啊，那是伫这个所在，是啊，那是伫这个 P4 附近的这个蝙蝠，吼，他有这个传染病，这需要被解释。这件代志，从来唔捌有人解释过，吼，刷来了后。个另外一件代志，就是讲，是啊那吼，冇另外一个讲法，就是讲，其实是这个P4 吼，武汉的这个 P4 的这个实验室流出来的，啊，这个物件就是伫最近的在周末的澳洲的这个周末日报吼，一个查证以后报的讲吼，这个咱2015年下的这个资料跟论文吼，伊的意思就是讲，哎呀，武汉肺炎吼，其实就是这个 P4 实验室吼泄露出来的吼，捞出来的。啊，这个另外几个问题啊，就是讲，那是伊真正是迄个实验室捞出来。第一，吼，第一咯，这个病毒是安那产生的，是不是真正像伊讲的，因为因伫内底咧做一寡病毒的这个实验。所以你做这实验的时候，产生今仔日造成吼，可能几千万人的伤亡，诶，这个几千万人伤亡的病毒去互因做出来，全世界拢无法度解决。大概X倍，我头我讲，因一开始从 SARS 冠状病毒描述为基因武器的这个新时代，刷来了后。伫几当后捞出武汉肺炎的这个物件，是不是伫这个实验室内底有咧研究生化战呐、啊？吼啊，刷来其实加澳洲的媒体吼、哦，又讲到一件代志，什么代志？就是讲，其实美国吼、哦，伫去年的5月的时阵，佮知影这份文件，就是2015年出的这个论文个底啊吼，但是。美国知影了后，美国知影这个国家级的这个实验室非常的趣味吼。美国在2019年呢，这个实验室有一个叫做 Z 部门的所在 ，Z 部门 A B C D 到甲 D 啊，最后一个 Z 的迄个 Z 部门吼。啊，这 Z 部门的这个所在呢，就是安那，一个是伫1930年代啊。诶，时阵因为这个美苏吼咧冷战，美苏咧冷战的时阵成立了特殊部门，专门在研究俄罗斯的核武的进程跟发展。那由这个力部门提出来的报告，吼，他后来就是在研究这个生化战的这个武器提出来的报告，表示讲伊其实是冷战时代上高级、上机密的其中一个部门，吼，咧研究其他国家的这个情资的这个部门。那是美国杀这个实验室的物件出来的时阵，咱个有法度理解讲，其实美国去年的时阵应该知影，所以听众朋友你若是有印象的话，你个知影讲川普这个人吼，伊伫去年的时阵，伊个一直讲啥物话，这是中国病毒，这是中国病毒，伊无咧甲你讲啥物武汉肺炎，嘛无咧甲你讲啥物新冠肺炎，伊个甲你讲这叫做中国肺炎、中国病毒个对啊，所以。我咧要讲吼，川普其实有可能看到这份文件，刷落来了后，佫一个人吼，最近嘛真趣味，伊叫做巴西的川普啦吼，就是巴西的这个总统哦，巴西的总统吼，最近吼对中国做意见哦，啊，现在伊对中国做意见，我感觉这真趣味，因为吼。中国吼为着要讨好巴西，讨好这即个这即个非洲国家吼。南美洲国家一个上作者家的这疫苗鬼，包括他送给了巴西将近1亿剂的这个科兴疫苗哈，结果哈上去中国上去巴西的这疫苗
但入去了后，巴西的这个疫情吼，嘛是陆续的在增长吼，包括伊今仔日的这个死亡人数是40,000呐吼，啊染疫的人数嘛非常非常的多，所以巴西的总统伊嘛出来在发表谈话的过程当中，伊嘛直指一个物件，就是武汉肺炎的这个来源就是中国啦，所以其实。即马全世界有另外一个氛围吼，就是讲要去调查吼，调查武汉肺炎的来源到底伫倒位。但是伫即个调查的过程当中，有足侪诶，即个国家的首脑吼，卖讲首脑啦，首脑敢那迄个恐怖分子诶，国家的即个总统吼，包括巴西的即个总统马龙出来讲话啊，佮讲诶来源其实。就是中国的武汉个地啊，好，啊，咱进一下广告，咱等一下还阁继续。快乐台湾，无限精彩，快乐联播网。欢迎回来收听今天的快乐聊时事，我是今天的代班主持人李崇林。我知道今天大家各位我们台湾的民众会较辛苦小看，因为我们现在现准是很多地方都停电，我现在接到最新的消息是我们6:40的，就是现在我们的王美花部长会有一个说明会，刷来了我们的蔡英文总统因为这个疫情跟停电的关系，他7:00的时候也会发表谈话，哎，我是感觉讲吼，因为现准时，我知影大家拢非常的即个紧张，吼，包括疫情啊，个停电，甚至咱那个另外一个就是欠水的即个问题。但是我认为讲，因为透过我看到一挂群组吼，大家个开始啊，讲一挂阴谋论呐，吼，啊一挂想法弹出来了后，我是感觉吼，大家先稍安勿躁啦，吼，啊，先看一下讲，咱即个总统伫7:00的时阵发表谈话的时阵。诶，讲虾米款的即个讲法啊？大概共体即个时间个点，咱共体时间，希望咱大家拢会希望讲台湾会当愈来愈较好嘛，吼。刷来了后，我来继续讲，透过我咧讲的即个议题，就是讲吼，因为诶，中国吼过去，咱嘛知影即个国家吼较无道德，啊，袂更袂少，所以伊的记录非常的不良个点啊，因为伊操作不当吼，所以导致着一寡物件外泄，一定唔是第一届啊，吼，譬如讲。1985年的时阵，迄当时美国甲苏联拢阿个是冷战的时期啊。啊，迄个时阵，阿强阿个加入即个生化武器公约，伊个讲吼，家己拢无研发任何的这个生化武器个滴啊。但是迄当时的苏联的生化武器的开发人员吼，有一个叫阿里贝克夫吼，阿里贝克夫伊个讲虾米话呢？苏联的侦察卫星吼，伫中国诶核弹头试验场附近吼，发现了一个生物武器的这个实验室跟制造厂诶所在。啊，这个实验室吼，搁咧做虾米话？病毒性疾病的这个武器化啦，吼。所以应该伫1980年代的时阵，其实苏联个发言讲啊，你阿强啊，拢个想虾米话？生化武器啦。啊！伫迄个时阵吼，20世纪末，即个80年代吼，苏联就怀疑说，伫迄个所在爆发2次无同款的即个出血热的疫情吼，应该是甲即个实验室发生诶代志有关系啦吼。啊，刷来了后，伫1997年的时阵，美国的前国务卿吼奥布莱特伊嘛表达过，伊讲吼中国吼有可能甲生化武器吼送去对送去伊朗个其他国家即个行为，所以中国咧做生化武器的即个物件吼，一定唔是第一届啊哦。咱合理的怀疑吼，合理的怀疑伊个咧制造这样物件啦。但是问题是，即马吼另外一个物件就是较麻烦。就是讲，咱拢知影讲，中国吼，前一阵嘛，咱毋是啊，也辽宁舰经过吗？啊，一个美国大兵吼，即个舰长吼，佮坐伫遐翘脚练喙手，看着辽宁舰安尼吼经过。中国好像在这个武器顶管吼，现代武器顶管，啊，佮无法度
甲美国来比，但是伊有一项物件独步全球吼，伊即个物件就是啥？伊的瑞士力，伊的 sharp power， 伊的 sharp power 是虾米货咧？就是伊利用伊过去十当来遮的经济，遮一二十当的经济奇迹，啊去渗透买其他的国家的所在吼。即个媒体也好，专家学者也好，即所有的专家学者啊，个媒体拢会替伊讲话，来造成咱认知领域的无同款的作战啦吼。我感觉这非常非常的麻烦，因为咱的一部就是从咱疫情打开始爆发的时阵吼，台湾有足侪这奇怪即个谣传吼，譬如讲个有迄、较难的即、這个。民众一个人传递一挂讯息，譬如讲台湾吼，其实这个陈时中部长伊在隐瞒咱的疫情，台湾早就进入社区感染了。我是讲一当前的时阵，个有人咧放安尼的消息咯，但是伫一当后的最近吼，可、就是家人刚刚时阵，陈时中部长才说我们的疫情严峻，然后正式进入社区感染。我所要讲的代志，就是讲伫一当前。放出这些谣言的人是谁？我想来想去嘛，只有两个人有可能俩，两个政党啊吼。第一个叫做中国国民党，第二个叫做中国共产党。啊，中国国民党啊、中国共产党利用伊的这个 sharp power 瑞士力来制造这个问题的时阵，和世界拢非常非常的欢乐。譬如讲吼，咱的 WHO， 咱的世界卫生组织一直讲吼，伊要调查。武汉肺炎的来源伫倒位？啊，当伊讲要调查的时阵吼，世卫吼 WHO 因有委任十人的这个专家小组吼，前往武汉吼，要来调查这病毒的来源，就对啊，还好像浩浩荡荡吼，好像醒了，终于要开始做一些事情了。在一年之后，疫情爆发一年之后 ，WHO 终于大声疾呼要去武汉吼，啊来做这个调查个对啊。我来想讲吼，一当啊吼，你是要？人若要灭症吼，慢慢一当吼，你一个月很差不多灭症，上面会杂个拢一定处理了啊。你到底是咩处理一件物件啊？咱所抓到吼，找到一挂资料吼，搁啊含的代志是虾米货？就是讲 WHO 要带去的这十人的专家小组内底吼，有一个叫做 Peter 的人吼，这个十人的专家小组，这个 Peter 吼，伫过去的十五年吼。来的吼，跟武汉肺炎呢，在这个实验室吼合作吼，发表了吼二十几篇的论文呐。安呢，跟柯林诶林金去调查这个实验室东医跟伊合作发表论文吼，然后发表二十几篇论文呢，时阵，因两个是做好的朋友啊。你干嘛？伊个可能会去认真来调查，所以我拢干嘛讲吼，这含含嘛，所以这个是过去。即、这个啊、中国吼、哦，利用伊个 sharp power 啊来做一挂奇奇怪怪的代志，包括即个 WHO 一开始即谭德赛啊吼，谭德赛同志，大家嘛拢知影，伊对台湾作歹嘛，啊对即个中国的检讨拢非常非常的少。后来发现讲啊，中国个是好伊，啊个有谭德赛国家非常非常济即个钱个对啊，所以伊拢用。用他的 sharp power， 他的瑞士力，啊，用他买来这些媒体乌龙蛇的来掩饰，吼、哦、粉饰太平个对啊。但是中国嘛，不是无这这个正义的人士吼讲、哦、出来吼、哦，有这个吹哨者吼、哦，一个叫做严立梦。这个科学家严立梦，这个科学家以他是任职于香港大学诶工卫学院啦吼，拍摄啦吼，但个那是有听众朋友来自香港吼，我都香港即马真正是中国管的啦吼，所以我还讲香港吼。咱嘛真侪即个香港的朋友啦吼，但是无法度。啊，即严立梦伊迄个时阵吼，伊个讲过一件代志，伊个作为吹哨者，伊个讲过一件代志，伊讲吼。武汉肺炎这个物件真正是吼、哦、来自吼、哦、武汉这个地方啦吼，伊、哦、是一个病毒学的这个专家啊，耍来了后一个大方的承认说，中国就是武汉肺炎的这个元凶个对啊，伊伫内底吼，伊伫伊的这个调查报告内底有强调过一件代志吼。刷了后，因为严立梦伊发表这样的这个言论嘛，
啊，伊个无法度留伫香港，啊嘛无法度留伫中国，伊个流亡到美国啦吼。所以即马吼作为一个正义的即个使者的时阵吼，伊个啊拢足忝的吼，无法度留伫家己的故乡，需要远走他乡。但是伊知影伊家己咧战斗啥物货就好啊。譬如讲吼，严立蒙去阿美国的时阵，伊伫即个班农的战斗室啊吼，较早创破的即个官员啊吼，班农的战斗室。网络节目来的一个公会公吼，武汉肺炎吼攻击人类的 S 二受体吼，啊 S 二受体存在于人体的全身各种机关啊器官吼，甚至在血管来的拢有个滴啊，所以吼，对这个武汉肺炎来讲，有足侪的这个攻击目标有致命的危险，一旦病毒进入细胞里面吼，会对身体造成非常多的损伤。啊，严立蒙佫讲吼，中国一开始讲即个病毒的发源地是湖北武汉的华南海鲜市场，后来又有消息指出吼，可能是从当地实验室外泄的。这有一个足大的重点，就是讲，不管伊是讲实验室外泄，还是讲华南的海鲜市场，这有可能拢是中国官方要予咱其他所在的人民相信的即、這个。谎言就对啊吼，当这个中国发现讲武汉病毒起源于海鲜市场谎言被揭穿了后，伊个开始启用备用的方案吼，和外口的人相信讲这个病毒不是自然演化而成的吼，伊个开始放消息讲这是无小心的啦，这是实验室意外的泄露啦。但是实验室意外的泄露，咱个来问啊，讲全世界无这個病毒的时阵，吼，第一这個、病毒是安那来的？是不是阿强啊？咧做试验的时阵吼，豆豆啊一点一滴吼，从这什么过去吼？阿强啊，我拢感觉有一挂足奇怪的新闻吼，譬如讲你也其实听上比如那是 X， 就是讲有啥物 H1N1 这奇奇怪怪，过去拢无听过这病毒吼，可能是禽流感还是虾米货，拢是按中国，尤其是广东迄方面过来的，对无？所以我讲一直咧想讲吼，其实中国因为伊较无品嘛，伊较无品的状况之下，伊个运用伊的一挂即个即卖即个经济啊，个即个科学实力，去做一挂我们正常的文明国家比较不会越界的事情啊。譬如讲，因为这下面代志，英国科学家那个研究讲 H1N1 加 H5N1 下面会哪一种东西对人类的杀伤力大？好，对人类的杀伤力大，或者是说它对人类的扩散力比较大。按一开始杀什么回来试验，因为杀雪貂来试验，因为雪貂的基因序列跟人类较相同，所以我感觉讲吼，这中国吼真正是非常非常的含得掉啦，什么代志拢做会出来。在安尼的情形之下吼，咱最近的这即个包括澳洲报出来，啊 BBC 毛报道这件代志，所以全世界愈来愈确定讲吼，指认出会去研发吼即个生化武器，啊，佮有即个武汉病毒的来源，诶，即个国家其实佮是中国啦。所以伫咱目前吼，咱台湾当地非常侪即个严峻的挑战吼，唔管是即个水情啊好，吼即马佮加一个电情啊好，刷来就是咱一直全世界头壳拢作疼即个疫情的时阵吼，我是感觉讲咱所有的听众朋友，咱拢爱好好啊知影，包括武汉肺炎的即个来源，知影讲伊的原乡是倒位是中国。阿嘛，请大家爱冷静，啊，配合本土派的政府来度过这个艰难的时刻。啊，咱今仔日的节目就到这，感谢大家，明仔再会，拜拜。这是一个上界快乐的所在，一切真自在，关心土地咱的爱。这是一个上界自由的所在。快乐爱台湾，声音上有爱，上快乐的电台。声音上有爱，上快乐的电台。